少则几千，多则一两万。格敏的打工收入几乎是家里唯一的经济来源。她和男人一样，干着最粗最累的活，但最难熬的是对家人的牵挂。我就把他们留在家里了，好像没跟他们过母爱一样。现在我儿子跟我好像一点都没啥亲情关系了。而这一次，安吉送来的白夜一号不仅能让格敏一家每年都获得土地流转的费用，还能让他在家门口就能种茶赚钱。我就不用这样辛苦了，不用出门打工了，就在家一天摸个茶叶啊，一天没事跟自己家人在家开开心心的过自己的日子。以后我相信我们的日子以后会红红火火的。一定要快啊，要造车要快啊，不快这个苗要放时间放长了，要放坏的。为了防止气温升高闷坏茶苗，天刚刚亮，黄渡村的村民们就忙着把打包好的茶苗运到村里的旅游集散中心统一装车。滇连春21万，盛命敏20万，盛爱忠20万。每送来一袋茶苗，盛文龙都会在小本子上记上一笔，少的1000多株，多的有几十万株。上午9点，第一车已经装满了100万株茶苗。你们辛苦一下，整个路上不能停的。我知道，我知道。啊，那你肯定要辛苦一下。那么你这边走了以后呢，就是我们把你的电话号码、车牌号码，我发给对方，叫对方到高速路口来接你，好吧？因为现在我们这边温度还是比较高，那么我们就多花一点钱，要确保这个质量。那么到了那边能种得活，种得好，那么我们就用冷藏车装。希望我们把这个茶苗捐给他们之后啊，他们能够勤劳致富嘛。也希望他们那里富起来了，啊，跟我们一样。需要我们就那帮助的，我们跟他一块去摘，是吧？多向他们存活。我从这个安吉到这个青川是1800公里，大约35个小时左右吧。路上要注意这个温度，空调5到10度，保证安全的情况下，咱把这个梧州这边的这个爱心啊，这个情谊啊，安全的送上。比这批茶苗先期抵达村里的是安吉的茶叶专家，黄渡村的白茶大户杨学奇就是其中之一。稍微要有个品种豆啊。你是老板？是大老板？不是大老板，我们也不是大老板，我们是来帮你们叫技术。你这样往后推着搞，很快。哎，这已经是杨学奇第二次来青川了。这次他不仅一口气捐赠了50万株茶苗，还承担着青川地区的白茶种植的指导工作。现在自家的茶田正处在关键的施肥阶段，但他也顾不上了。将近40几位劳动力在我身上施肥。家人有